欢迎来到女明星新闻渠道，点击订阅频道，不要错过当天最热门的新闻。与凤行落下帷幕，为庆祝，赵丽颖发了视频信息。与此同时，围绕不死女主剧情的争议仍在继续。赵丽颖新剧《与凤行》今日完成制作。剧中，一家医院的两个人一边吃着3顿饭，一边经历了4个季节。因为岁月静好，风景美不胜收，很多人都有强烈的居住愿望。该剧以九路飞翔的同名小说为灵感，讲述了世间最后一位真神与生有明珠的碧苍王的爱情故事。全剧共40集，改编自小说。这部小说也被称为《国王在这里》。事件简介：当过去的诸神都死去时，世上只剩下星之。据说，这位行动之神已经隐居无情数万年，独居天空。从此，杜门一扫而空，再难发现他的踪迹。是他一手改变了仙魔战局，一次鼠标点击可以带你回到数百年前。在他1000岁生日之际，政治婚姻的爪子在他的头上和脸上发痒。她是魔界中带着珍珠出生的女王。陈丽在试图逃离即将到来的婚姻的过程中，被迫恢复了凤凰的自然形态，并坠毁在下面的星球上。当她重伤昏迷时，凡人小贩把她当成一只肥鸡对待，把她身上的毛都拔掉，然后把她关在笼子里卖掉。陈丽醒来的时候，对眼前的情况大发雷霆，却又无可奈何。她跪倒在的一个身着绿白相间的衣服的俊美男子从她身边走过，而男子的脑袋已经开始低垂。盯着那个女人看了许久，他终于咧嘴一笑，道：“我要这个。”一场看似无关紧要的交流，最终成为了他们2人生活的决定性因素，紧紧地缠绕在一起。古装剧现状。提起这几年火起来的知识产权古装剧，相信大家首先想到的就是杨幂的《三生三世十里桃花》。表演者亲眼目睹故事情节中飘扬的仙气，令观众为之着迷。梦幻的薄纱服装，搭配低饱和度和精致的色彩，毋庸置疑，这也是《三生三世十里桃花》之所以能够在自然界引爆的主要原因之一。但是，你有没有注意到，古装剧连续5、6年成为了流量的密码，也纷纷效仿这种形式的古装剧啊？双引号。那你就想想杨紫的沉香如屑吧。但是，两者之间存在一些微妙的区别。后来的专辑香蜜沉浸如双指式乐队，继续点燃自己的热情，没有什么新鲜事。而现在已经发展到了这样的地步，对于古装童话剧，满脑子都是这种冷漠之风，仿佛一缕仙气正压在我的喉咙上，让我喘不过气来。这种泛泛而谈的写法，绝对不能容忍。说实话，一直被赵丽颖给吓到了，直到大家都公开了路透社关于和人气的故事。这部剧与凤行充满了期待。提起赵丽颖，我想大家首先想到的就是楚乔传的故事情节。虽然时间已经过去了很多，但我仍然记得她就像昨天一样。她有一个非常有吸引力的外表。而赵丽颖继之前合作过楚乔传之后，又与林更新合作了凤凰同游。当年的星月 CP 将观众的味道带入了观众的眼帘，她吐着口水，回忆起了那个倔强的楚乔。既然我们已经把一切都排除在外了，我们是不是应该讨论是什么让与凤行如此迷人？想想35岁有孩子的赵丽颖，当了妈妈后，是否还能应付这种童话般的场景？直到路透社正在进行的调查，这位编辑才在背后给了自己2个好主意。林更新在与凤行完结后，抑制不住心中的喜悦，抱住了赵丽颖，梦想着重回楚乔传。由赵丽颖执导，林更新联合主演的神仙木偶古装剧《与凤行》，历时144天，终于落下帷幕。主要演员包括赵丽颖、林更新等人，都纷纷发信息告别角色，犹豫之情难以言表。尤其是林更新，在网上播出的闭幕戏中，林更新还多次擦眼泪，非常高兴，最后抱住了赵丽颖。
画面很可爱，仿佛回到了梦中的楚乔传。首先，我们来看看《与凤行》这一集。该剧由邓恪执导，原作者九路飞翔也以编剧身份参与制作。赵丽颖、林更新领衔主演，徐海乔、宣璐担任配角。它讲述了世界上最后的神与出生在恶魔之地的年轻凤凰之间的爱情故事。一次偶然的相遇，为一次奇妙的旅程的开始提供了动力。事实上，无论是从制作团队的角度，还是从整体故事情节的角度来看，该剧并不像人们想象的那么聪明和吸引人。毕竟，导演邓恪最近的一部电影《女婿》的可信度，以及他的故事情节和演员阵容，都受到了质疑。神族和魔族的特性也有些陈旧。那么，为什么《与凤行》几乎是一开拍就受到了广泛关注呢？最重要的因素其实是林更新和赵丽颖又开始合作了。很长一段时间过去了，这两位曾经的合作者再次聚在一起，准备拍一部古装剧。既然他们在节目中扮演 CP 的角色，难免会经历各种各样的情绪。你要知道，在很多人的想象中，原来的星月 CP 就是古代傀儡 CP 的帽子。两位演员再次以这种身份合作，弥补了过去粉丝们的失望。从多张剧照来看，两位演员依旧保持着如此浓浓的 CP 感，而这一次依旧是神仙傀儡，都让人更加期待。首先是林更新，从路透和剧照中可以看出，林更新身材非常的纤细，无论是身形还是状态都得到了很好的调整，他看起来真的很好。两个版本的宇文玥角色之间只是多了几年的沧桑而已，但除此之外，其他的特征，包括气质和角色的整体造型，并没有太大的变化。而赵丽颖就非常惊艳，无论是过去的浅色大衣，还是临终时的红色大衣，她都散发着古老的魅力。扎在头发上的高马尾暗示着她的厚脸皮性格，整个角色令人难以置信的迷人和可爱。到不可思议的是，在剧中，这两个角色之间会有一种疯狂的主仆动态。这一次，林更新扮演的是神，赵丽颖扮演的是从灰烬中重生的小凤凰。这种关系也很有趣。当两者都包含在同一张照片中时，楚乔传中的场景与这张照片中的场景有多么相似，真是令人惊讶。两人之间依旧存在的身高差距，让围观的人都抬眼望去，各种不同的面相联系在一起，画面简直太棒了。说了这么多，随着风行的完成，两位演员的合作，两位演员都展现出了很高的地位和依旧在线的 CP 默契感，这要归功于风行的完成。唯一需要确定的另一件事是他们两个是否还活着。接下来的楚乔传2项目可以和我们合作吗？在小编看来，楚乔传2已经提前录制了，需要尽快开拍。毕竟这个 IP 还是可以的，第一季建立的心情也不错，包括《仙剑奇侠传》。上古之事产权重拍，第一季闹得沸沸扬扬的楚乔传2，你不拍的原因很难理解。关于林更新和赵丽颖在演星月 CP 的可能性，这种可能性还是挺高的。复出后，赵丽颖接连录制了古装剧《有飞》和《风行》，他们所穿的令人惊叹的服装仍然可以在网上广泛使用。除此之外，英宝的武功更是比之前还要高，这根本不是一个重大障碍。这一年，林更新能够把注意力放在工作上，状态和演技都得到了提升。因为长相和演技，他在电影《请叫我导演》中崭露头角。古装扮相演得腹冷腹黑的宇文玥真的够了，依旧华丽出众。相比之下，楚乔传2最大的问题是，观众可能很难对原班人马产生渴望。分别饰演燕洵和纯儿的演员窦骁和李沁首当其冲。无论你是否有兴趣扮演配角，你都应该知道，现在两人的人气正处于历史最高水平。男主女主在剧中找个主力角色并不难，但回归配角的可能性不大。这样一来，如果真的要拍楚乔传2，
整个剧组的片酬肯定会很高。如果第一季没有任何该系列的常规演员，则无法预测公众是否会购买该产品。神奇的消息是，现在有一种叫做羽凤型的东西。楚乔传2刚开拍的时候，就有粉丝坦言，看续集可以当作代餐。随着更多信息的曝光，可能羽凤型并不是以一餐换一餐那么简单。当作品的剧情质量达到极好的水平时，零更新合照的机会很大。丽颖又要给我们一个久久不能忘怀的 CP。